接下来我用甲醛试试看吧。你用甲醛吗？用阿醛试试看。所以北大反而被都很干净了，是吗？它反而被推掉了。我们这样子试了之后，我们两边已经开始质变了。嗯，阿醛那边已经有声音。哦，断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瓦罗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全。欢迎来我们公路漂流。我们今天呢来做个实验。我们上还记得我们上次做什么实验吗？我们上次的实验是用 KY 涂碟盘，然后看到底能不能停下来。对，碟盘喷到 WD-40 到底能不能停？都市传说啦。那我们试出来的结果就是，你有上安驾的话就停得下来。好了，好，我们今天呢就是开头一样来讲，我们的衣服还有日本的跟美国的那件那件，这个是美国，还有 L 号。那日本的话呢，就是目前都还有现货，所以大家可以再支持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要做的一个实验是什么呢？安全帽镜片到底能不能用酒精擦？用酒精擦。哎，其实我记得我还有更早，我拍一个链条到底泡 WD-40，对，说链条泡 WD-40会不会坏掉？对。那我们测试出来的结果是没什么影响。那我们今天来测试的就是酒精擦镜片，那我们准备了一个国产帽的镜片，另外一个呢是那个秀宇的，因为他们自己其实已经对外讲很久了，對，就是秀宇的镜片不要用酒精擦。啊，那我们今天来准备了酒精，这个是杀菌用的，跟工业用的。那擦在哪？这个是乙醇，这是甲醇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来看秀宇的镜片会不会有镀膜损坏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大面积的擦哦。持续的擦擦看，我快干掉了。你有看到有水痕快没啦？那你有看到有相关的镀膜剥落的问题吗？目前没有，目前没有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国产帽而已。那我们就擦边边这边，好像也没有镀膜的问题啊。没有啊，目前没有。我觉得会不会是电镀片，然后或者是它刚好被石头打到有小洞，然后你在擦的时候渗进去，然后它才剥落。哦，你的意思就比较偏向说，如果是表面可能还没关系，就是对，有使用过就有可能，有可能。对，但是我刚擦这一片。就是、它就已经有这个破的地方，它好像也没有怎么样、啊。我觉得可能不会那么快啦，就是你如果这个效果可能不会那么的快吧。对，接下来我用甲醛试试看吧。你用甲醛吗？甲醇，这个是工业酒精。我想说哪来的甲醛？对，工业酒精。用阿醛试试看。听说啦，就是日本那边有做过一个实验，对，他就是凹镜片，然后凹是没事，然后他泡进酒精里就断了，所以我就想说，今天我们就来做一下这个实验啦，就是本身你要让那个镜片在极限的状态下，对，然后再去泡酒精。其实我上次在车展的时候，我们不是有凹镜片吗？然后那个时候其实我有发现一件事，就它表面出现裂纹。就是你会看到它表面可能有点像油漆的剥落的那种感觉，你说比较凹的地方。对，你看，好，我们乙醇跟甲醇擦完了，没有感受到它有镀膜变化。其实太多人问这个问题了，到底甲醇乙醇擦会不会有问题？有问题，对。但是我是觉得短期造成不了什么伤害，对。但是你长期这样喷下来很难讲，对，很难说，因为它可能慢慢的影响到它的表面的一个材质。之后那就有可能，刚刚应该其实要玩这一边，这边好像磨到了，是不是？那我来试试看啊。那个是伤吗？我也不确定。那个是伤没有错，那你看一下。对，它反而被很干净的是吗？它反而被推掉了。我们到目前的结论就是干净，清洁性不错，啊，这边再顺便讲一个安全宣导哦，不管用甲醇还是乙醇，在家里要注意通风。我正反面都有擦哦。那我们都知道啊，如果你是合格的安全帽镜片，是一个蛮强的结构的。那我们来试一下国产的安全帽。国产通常都有通过 CMS 测试，你看直接压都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反过来，我们往里面压好了。来，各位看到有没有？对，也没有问题。对，然后那我今天再来试跟打的，我看能不能把它整个凹过来。其实因为它有弧度，它很难凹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这片特别硬。对啊，我必须说，其实国产的安全帽其实国产还是有它的那个优势在的。对啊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进口的，这个是 X15 的，好，来，这个其实反而比较 Q， 它比较 Q， 对，它好凹很多。哎呦，我反过来凹喽，我反过来凹喽。好，然后我今天再凹大一点。
对，它已经嘣的一声了。来，你看，其实它表面也没有镀膜损伤的问题啊，没有啊，也看不出来、啊，没有裂痕的感觉，对啊，蛮干净的，反而是变得很干净。好，太硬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做真正的实验吧，来吧。等一下我会不会醉啊？这个你会醉，两瓶哦，然后都集中在镜片大概中间三分之一的区域。哎、欸，我看到了，它出现裂痕了。哎、欸，出现了，出现了、欸。在熬很多次的情况下，它都没有出现，都没有出现，但是裂痕，但是熬着下去泡一下，它马上就出现裂痕。我们好像没有放下去多久，我开始看大概四分钟，还没有看到它会断的迹象、目前是没有。可是至少，因为我们没有持续的加压，可是至少我们已经确定一件事了，就是一定会伤镀膜。你看这里，这里也裂啦、啊，没有吗？这边已经变形了。对啊，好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啦，就是它这个表面。已经出现了直条纹的大量的裂痕，所以它其实是泡到里面先裂掉，对，然后镀膜层泡到后面整个烂掉之后才断掉这样子。我们这样子试了之后，我们两边已经开始直变了、你看两边已经快断了、啊，我们这两边已经快断了，你看这样子。阿全那边就有声音哦，断了，刚好边边角角可能又特别薄的地方，它就会整个就是脆化，十分钟哎、欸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是国产的，这怎么泡啊？我们只能就这样放下去啊。对，好，我们就闷它个一个礼拜有没有？我们先讲秀宇的镜片的结论，就是你只要泡过酒精，尤其是内部的部分。它的整个就刚刚不管会变化，刚刚只是就算只是用擦的这样折，就没有那么明显的条纹。但是在我们泡过酒精之后拿出来，随便折一下就是变这样。对，你如果真的没办法，你必须要用酒精的话，擦完然后再过水。有厂商推出各种的安全帽清洁镜片的清洁剂，甚至其实麦克自己也有，或是想要省钱最简单的方法是什么？就是去用一般的中性清洁剂。对，当然你如果是我帽子一年换一次的，那我觉得可能就还好了。对对啊，好，所以真的至少我们可以看到进口的安全帽，像秀宇的，我不建议你用酒精擦拭，好不好？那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要等吗？还是我们这样多久了、啊？刚放下去四分钟了，哦，也四分钟，好，还蛮公平的嘛。没有明显变化，是不是？对，我觉得它的镀膜层可能也够厚，你知道，或者是根本没镀膜之类的，然后它根本，我觉得我们下礼拜。再来做最后的结论变化。阿全已经使尽吃奶的力气了，下礼拜见。所以等一下再接 a few moments later。我们经过一整个礼拜的浸泡啦，阿全因为不能来啊，所以我们这一次换詹姆斯上场来。你看，经过了一整个礼拜的浸泡，你看起来觉得呢？我看起来是没有剥落的感觉，好像没有什么问题呢，哈。各位观众，某国产品牌非常值得信任哦、這個、不错呢，你看我这样子折了其实都没有发生什么问题呢，很韧耶、欸、很韧啊，很韧、欸、完全没办法，没有问题啊，很韧、欸、而且我们故意泡中间，这个、欸、其实比我想象中还不错呢，对吧、啊、我觉得还有另外一个可能，它没有镀膜，所谓的没有装甲才是最强的装甲。对啊，你知道吗？像那个秀宇跟那个 TTC， 我都有发生过一个状况。之前不是有卖那个静电贴吗？那个静电变色的吗？他们都有发生那个镀膜整个被扯下来的状况，就是太老化太久，然后贴上去之后，整层把它剥下来。所以它那是真的有镀膜，可是这个搞不好是没有的。目前来说，我们的讨论结论应该就是可能会伤镀膜，就是酒精或是甲醇，它有可能会伤镀膜，但是看起来不一定会对镜片造成实质的伤害，因为每家镜片用的材质搞不好会有点不太一样，混合比例啊，材料啊，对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它这个就是里面就会有一条一条的这样子的东西，然后这一个呢，它就很明显的经过我们这么强大的就去折它、啊、或什么的话，它都没有出现这个东西，所以我觉得国产镜片啊，品质的部分其实就不用去质疑了，因为你只要是合格的，它的品质都有一定的成果。可是呢，很明显的进口帽的镜片，也许它就会有比较多层次的处理。那以秀宇来说，其实大乔那边也讲过很多次，不要用酒精擦拭你的镜片。对，所以呢，这也再次证明了，其实国产安全帽
还是很勇的。OK， 好，那今天大概就到这边，谢谢那个 James 哦，那也谢谢各位每个观看的朋友，那也记得帮我们订阅、大家分享。那如果手上闲钱多的话呢，记得支持我们什么？第一个衣服，第二个也可以给我们一个超级感谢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